为什么你拿着几万块钱相机拍的画面总觉得不高级？为什么你灰片还原总是最后觉得不对劲？为什么你调色搞了半天，最后总觉得还是差点意思？今天给我3分钟的时间，手把手的教会你1级调色和2级调色到底在调些什么。OK， 我们出发。好，首先打开达芬奇，这是一个20的版本。然后我们可以新建项目，点创建，把要调色的素材呢扔到时间线上，然后接下来重点是项目设置。好，然后大家来跟着我进行设置啊。然后色彩科学呢选第2个，自动色彩管理给它勾掉，色彩处理模式呢选达芬奇宽色域。Windows 系统用户呢这儿就选默认啊，苹果用户呢选709A 就可以。设置完了之后，点3个点，将当前设置设定为默认预设。然后以后呢，大家就不用再进行设置了啊。然后点更新保存就 OK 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来到调色的面板。第一步呢，我们要进行色彩还原啊。我们右键片段，输入色彩空间。然后这是一个索尼 S-Log3 拍的素材，所以在这儿呢，我们选择 S-Log3。然后1级调色呢非常的重要啊，非常重要。然后主要调整的是画面的光影还有白平衡啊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到这个曲线自定义啊，我们来调整一下画面的明暗关系、光影。然后我们在曲线的中间部分，然后往下面压啊。好，差不多是这样。我们打开分亮图看一下。分亮图最上边呢是这个最亮的部分啊，然后这边呢是最暗的部分，这个就是画面的白色和黑色啊。然后黑色的部分呢就是不要触底，然后最亮的部分呢也不要顶天啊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有点触底了，我们在暗部这儿稍微往起抬一抬啊，在1级色轮这儿，然后这个位置。哎，好，暗部稍微往起抬一点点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白平衡啊，因为这个画面里呢，它没有明显是灰色、白色的这个部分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把矢量图打开。那我们主要调整的呢是人物的肤色。打开矢量图，同时呢，我们把这个显示限定器焦点打开，然后也把这个显示肤色指示线打开。2维缩放也可以打开啊 ，OK。然后我们把鼠标指针挪到人物的皮肤上，然后我们在右下角能看到这个肤色呢，就这个圆圈啊，然后比肤色指示线呢稍微偏了一点红色。我们到这个1级色轮这儿啊，然后找到色调，稍微往绿色这儿稍微走一走，因为白平衡它就是色温加色调，然后色温呢管黄蓝，色调呢管绿品。我们往绿色这儿稍微走一点，基本上这个圆圈是穿过肤色指示线了啊，我们可以再稍微再走一点点。然后呢，1级调色就基本上完成了。2级调色呢，像这个画面它没有过多的一个杂色啊，然后相对来说呢还是比较统一的。然后可能呢画面这儿会有一点紫色，一会儿我们把紫色消除掉，然后呢重塑一下光影啊，差不多是这样。首先我们先新建一个串行节点，然后首先我先把周围的环境呢给它压暗一些，然后点这个遮罩啊，这边控制羽化，然后我们点这里反选遮罩啊，再回到曲线这儿，然后给它压暗，突出一下被摄主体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新建一个串行节点。然后呢，我希望这个衣服呢，它是个这种蓝色啊，让它稍微偏轻一点。接下来我们新建一个串行节点，然后我们来到这个蜘蛛网工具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蓝色呢往下面拖啊，然后这个青色呢再出来一点点啊，然后我们再把紫色呢给它并到黄色里啊，就是去除掉画面的一个杂色。然后绿色呢，我觉得它还可以再出来一些啊，绿色再出来一些。OK， 我们把节点关掉，看一下，再打开啊。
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进一步的来调整一下画面的红色，因为这个红色它太亮了啊，有些刺眼。我们来到曲线工具，然后找到这个色相对亮度啊，然后找到红色，能看到这儿多出来一个点，然后我们给它往下降，能看到画面上的红色呢就有了变化啊。再来到色相对饱和度，我们也选中红色，让红色饱和度呢也稍微降一点。OK， 差不多是这样。然后因为这个光源呢是从人物的左边来的啊，从左边来的，然后所以呢我们可以来到这个窗口啊，找到钢笔工具，然后我们来画一下，差不多是这样。然后我们再回到曲线这儿，先压暗啊，再回到这个钢笔工具这儿点反选，然后我们通过内柔和外柔啊来控制这个边缘的这个柔化程度啊。先调一下内柔，再调一下外柔。OK， 差不多是这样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觉得这个外柔不够多啊，再多一点，再多一点，然后内柔也加一点。OK， 通过这儿再简单的控制一下。因为这个画面呢它不怎么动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加跟踪啊。如果大家以后遇到类似的情况，但是画面在动，可以点开这边来进行一个跟踪啊。OK， 然后画面调到这里呢就差不多了。但是我觉得人物的这个衣服上啊，我还是不希望它有这个绿色啊。然后我们再新建一个串行节点，然后接下来我要用这个神奇遮罩，然后把人物选出来，再把绿色呢给它去掉。然后我们需要注意的是项目设置，就是神奇遮罩这儿有个 bug 啊，就是时间线分辨率这儿，因为我们是个 4K 的素材嘛，所以我们得选到 4K 啊，否则在输出的时候再选 4K 的话，神奇遮罩的跟踪就丢失了啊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叠加状态打开，然后点一下。好，其实它只要选中衣服就差不多。我们跟踪一下，点这里，跟踪完毕。我们来到这个蜘蛛网工具啊，把绿色呢给它往回收，因为蜘蛛网呢是越往外饱和度越高，越往里饱和度越低啊。我们往里进一进，这块也往里进一进，然后这样衣服上呢就相对干净一点啊。然后我看到外边这一块，感觉这个颜色也是不太舒服。我们再新建一个串行节点。用钢笔工具啊，把这儿选一下。好 ，OK。选中之后呢，我们先整体看这一块啊。好，它运动范围不大，所以就不用做跟踪了。还是回到蜘蛛网这儿，也是把这个黄绿给它收一收。感觉这儿还有点品啊，我们打开图รู显示看一下 ，Shift 加 H 啊，看一眼。好 ，OK。像这块色彩呢，看着稍微的干净一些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是加一个内柔，再加一个外柔，让它过渡稍微柔和一些啊。好，最后我们再整体看一眼啊。OK， 然后最后我们整体看一眼。就是这一块这个光呢，然后可能再多一点，然后这个蓝色的衣服呢，然后它的饱和度呢可能再加一些，最后呢我们再加一个发光的效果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先新建一个串行节点，然后我们把刚才的这个遮罩啊给它传输过来，然后传输过来之后，它会在这儿变成个蒙版啊，点这里，然后我们点反选 ，OK， 然后我们稍微抬一点点曲线啊。这样光线呢会加强一点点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新建一个串行节点，然后我们来调整衣服。衣服呢，它这个蓝色，我们来找到这个色相对饱和度啊，然后蓝色在这儿，然后我们点一下，然后把蓝色呢往起起一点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
们再加个发光啊，再建个纯银节点。然后呢，我们在素材库里啊，在特效库这儿，素材库可以点搜索啊，发光，给它拖到这个节点上，把闪亮阈值呢稍微调一下。哎 ，OK， 差不多是这样。然后虽然这边过曝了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不大啊，可以接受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输出，然后到高级设置这里啊，然后我们这边呢，数据级别要选择全部，添加到渲染队列，然后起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去到该区的位置，点保存啊，然后点渲染就 OK 了。好的，我是北方，不知道你学会了吗？如果大家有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